起床啦，起床啦！昨天呢发了一个视频啊，跟队友分开了。朋友说小丁那个路线是不是改变了？其实呢，我们的路线呢是没有改变的，还是按照之前的计划，走214到拉萨，拉萨去珠峰，从珠峰去吉隆坡，去尼泊尔。大理呢只是中途啊多增加了一站。今天呢，我们现在呢已经到了大理了，我们要去物流点去我们的冰箱。我们冰箱啊终于修好了，装上车之后呢，我们准备去菜市场把我们的冰箱给填满，好吧？多买点肉，小弟喜欢吃肉。起床了。我们的房车的纱门啊，之前啊不是给绿鱼咬坏了吗？然后每次开门的时候，那些苍蝇很多进来，然后在网上有这个纱点啊，这是属于纱点，直接把它粘到门上面。这个就是纱点，这个呢就可以直接粘到这个门框上，在门框上面，每次出去的时候，哎，一出去，然后它吸起来。你走开，帮我跟粘了，上来，来，上来，上来，来，摇这个来，上来，来，上，我粘上面来，啊。好了，你们窗帘呢都已经装好了，看这效果怎么样？每次一出来呀，它就会自动关上。哎，你看你先，来，李云下来，出来玩，来，下来，出来玩，看李云能不能下来啊？来，下来，出来玩。他不敢下来了，他以为是道门。哦，是这样子。可以吧，小杰？啊，可以。啊，我们每次就这样上。可以哈。非常 nice。这个是我买房车以来在房车上买的最有用的。现在呢，我们在云南的大理。昨天晚上呢，这里呢还下着瓢泼大雨，今天呢就出大太阳，赶紧让小齐把衣服拿出来晒一下。我们衣服已经好几天没有干了，就有些发臭。小齐，把衣服拿出来给你晒一下。有些衣服都臭了。就随便吃点吧，做个面吧。吃完东西之后呢，我们就去快递点去拿快递。我们的冰箱到了，终于到了啊！不过现在还没有派送，正在卸货呢。一会儿我们吃完东西之后，直接去快递点去拿，拿完之后就直接装到我们的车上去。没想到啊，大理蓝天白云的，还不下雨，真好。现在呢，我们去快递点去拿我们的冰箱去。冰箱呢已经拿到手了，终于修好了。再把它拆下来，装到我们车上去。拍不下来呀。好，可以松手了，你松手吧。可以吗？可以松手就可以了。冰箱呢已经固定好了，现在呢开始接线，希望它接上能那个了。正常工作。不是我们装上去之后还不能开呢，为什么？因为冰箱刚开始移动了嘛，要等它静置个几个小时，才可以把它打开。你好厉害呀，还会接电。专业电工。好了，最后一根线已经接完了，我现在开一下总闸。小杰，你看上面这个灯亮不亮啊？没有反应啊？下底冇反應啊！没有反应啊。线呢已经接好了，然后现在还没有包住，风扇已经开始转起来了，冰箱呢也开始运行了。还好刚才啊，师傅帮我检查了一下，原来是保险丝给烧掉了，换了一个保险丝。下边的开始工作了，上面的也开始工作了。哎呀，现在我把里边的那个线包住，就已经完工了。来，小齐。好，
好，1、2、3，先摆正的。哎，哦，冰箱卡住了，够位置不？等会儿我看一下。就慢慢挪。等会儿不是冰箱。啊不，等。空调可以拆，这块可以拆。试一下。你看啊，不要顶着这个屏幕，顶屏幕就给坏了。先看一下啊，1、2、3。哦，没问题，再挪一下。为什么挪不进？为什么塞不进去呢？我看一下下面是不是有东西顶着了？哦，下面有腿，下面2个圆点腿，抬一下啊。等一下啊，抬，好，OK， 可以了。慢慢挪。 1、2，哎，慢挪。可以吧？可以。等会儿挪一点点。OK， 好，可以了。真费劲。哎呦，拆的时候没那么费劲啊。装的话有点麻烦。比较麻烦一点。先把电先给它关掉，先不要电。这把它加固一下。把螺丝给拧进去就可以了。现在冰箱装上去之后呢，整个房车都变顺眼了。刚才我们试了一下，可以冷冻零下9度，然后我们就没有再冷冻了，因为今天我们买了一些青菜，准备给它放保鲜。等到时候我们不用保鲜的时候啊，上下都把它调成冷冻啊。然后刚去拿了个快递，是6一的一个快递，他现在非常的喜欢，看6一现在还抱着它睡觉。这是牛肉吗？我就说颜色怎么不一样。然后牛肉炒这个烟笋不是啊？不是吗？炒烟笋，五花肉炒烟笋，这个的话炒辣椒。哦，辣椒炒牛肉。辣椒炒五花肉，然后呢哦，牛肉炒辣椒，五花肉炒烟笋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这菜呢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准备起锅烧油。今天要不要我来做小菜？我来洗碗。你来吃，你负责吃，太吃那么累，来做。把烟笋放里面去，一起炒，相当于农家菜哦，这边。我们好久没有吃小炒了。吃火锅，因为火锅方便嘛。出锅了。哇，放了这个尖椒之后更有食欲了，这次。开饭了！好久没有吃炒菜了，一个尖椒炒牛肉，一个烟笋炒五花肉，都是下饭菜。今天我要吃3碗饭。吃饭。